大家好，我是花花，欢迎观看我的影片。最近有个话题在全网疯传，大家都说家里养虎尾兰的话，如果叶片纹路不明显，就说明家里的空气有毒。那么这个传言到底是真是假呢？今天我们就来揭秘一下。一、虎尾兰的花纹与空气质量。有个花友养了一大盆虎尾兰，有4、5年了，摆放在客厅的一角。他自己说，虎尾兰叶纹不明显后，客厅空气质量就不好了。花友家的客厅是西北向的，只有下午能见到2、3个小时的直射光，其他时间都没有直射光。因为他听说虎尾兰喜阴，养在有直射光的地方叶色发黄，不好看，所以他的虎尾兰养在离客厅出阳台位置比较远的地方，照射不到任何直射光。那盆虎尾兰养了好几年，长势还不错，叶子翠绿，刚买回来的那2年还发了好几个新芽。本来只有3颗，现在已经长成一大盆了，也一直没有给换过土。但去年秋天，花友听到一种说法，说虎尾兰叶子上的纹路越清晰，表示家里的空气质量越好。要是虎尾兰叶子上的纹路模糊不清，就表示家里空气质量不好。花友很发愁，他的虎尾兰虽然看起来不错，但叶子上的纹路很不清晰，花纹和绿色的叶肉几乎混在一起，完全分不清楚。但他家装修已经7、8年了，最近也没有买过新家居，小区环境不错，周围也没有污染源，想不清楚家里的空气质量怎么就不好了。自从听说虎尾兰叶子上的纹路和室内空气质量有关，花友每天都增加开窗通风的时间，希望家里的空气质量能好一些。但这样做了一段时间，虎尾兰叶子上的纹路还是那样，并没有变明显。这个问题困扰了他许久，不知道该怎么办。那么为什么他会这么在意这个问题呢？经过细问才知道，因为去年他小孙子出生，他害怕家里空气质量不好，会影响到孩子。那么虎尾兰叶子上纹路的清晰程度真的和室内空气质量有关系吗？你觉得有道理吗？其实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大大的谬论，没有一点道理。虎尾兰叶子上花纹的清晰与否和室内空气质量没有任何关系，反倒和养护有很大关系。2、虎尾兰花纹。首先，花友家的虎尾兰长时间摆放在没有直射光，甚至光线比较暗淡的环境中养护。在这样的环境中，虎尾兰可以生长，但为了更好地进行光合作用，细胞中的叶绿素就会增多，导致叶色变得更加浓绿。叶色变浓绿，花纹就会变得模糊不清。将虎尾兰移到光线明亮的地方养护，比如有散射光的地方或者半阴的地方，光合作用能力增强，叶色逐渐发生改变，花纹就会越来越明显。尤其温度比较低的晚秋、冬天、早春，适当让虎尾兰见一见直射光，不但叶子上的花纹会变明显，整株抵抗力上升，还有助于春天萌发新芽。虎尾兰虽然比较耐阴，但长时间放在完全没有光照的环境中，光合作用能力差，合成的有机位置少，长速也就快不起来。虽然看起来是健康的，实际上长得慢不说，每年长的新苗数量和质量都在下降。要是你家的虎尾兰和花友家的一样，长时间摆放在光照不好的地方，挪个位置试试，15天左右，叶纹就会发生变化。其次，花友家的虎尾兰养了4、5年都没有翻过盆，我问了一下，也没有施肥，就那样摆放在一个地方让它生长。虎尾兰虽然不怎么需要肥料，但长时间不施肥肯定是会影响生长的。尤其在春秋生长旺季，盆土不好，养分供应不足，生长速度就慢半拍。正因为长时间没有翻盆和施肥，花友家的虎尾兰在刚买回来的前2年，春天能正常萌发新芽，后面的2、3年中就再没有发过新芽。因为前2年土壤比较肥沃，商家在出售的时候也可能已经施了肥。2年以后，盆土变得比较贫瘠，又没有跟外追肥，没有养分支持，自然就不萌发新芽。虎尾兰在缺肥的时候，除了长速慢，不萌发新芽以外，叶子上的花纹也会变淡。春天温度保持在10度以上时，可以给虎尾兰翻盆，换上肥沃、疏松透气性好的营养土。营养土质量好，根系发达，吸收养分的能力增强，长势就会得到改变。春天温度保持在15到30度之间时，
可以给虎尾兰施一些花多多1号水溶肥之类的复合肥，促进生长和新芽萌发。介于虎尾兰不耐肥，花多多1号水溶肥的浓度一定要控制在1000倍以上，2次施肥间隔保持在15天左右，就比较安全了。在给虎尾兰施花多多1号水溶肥的时候，注意肥液不要倒入叶心，避免引起烂心。要是没有花多多1号水溶肥，也可以使用其他氮磷钾均衡的复合肥。光照和养分供应工作做得好，虎尾兰的叶纹自然就变明显，整株看起来高大上。你觉得我说的有道理吗？同意我说的请回复吧。其实虎尾兰的叶片除了遇到纹路不清晰外，还会出现叶片卷曲、叶片折断、叶片发皱、叶片萎蔫等现象，这其实都是植株发出来的求救信号，放任不管就会黄叶、烂根、收空盆。3. 虎尾兰叶片4种状态。1. 卷曲的叶片。在培育虎尾兰的时候，如果发现叶子有卷曲，千万别忽视。这主要是因为周围的环境太过干燥，虎尾兰的根部比较脆弱，而须根在潮湿的环境下，虎尾兰的叶子会变得笔直。当叶子开始卷曲变黑的时候，一般都是长期暴露在干燥的环境中，而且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叶子会变得更大，也要及时补充水分了。补充水分的方法有2种，一种是正常浇水，不过虎尾兰的浇水原则是干透浇透，盆土没有完全干透，说明不是根部缺水，也不能给。如果花盆里的土已经干了，那就浇一次，每天早晚各一次，浇水3至4天，这样可以让它的叶子慢慢的长出硬挺的叶子。给它浇水的时候，记得要在它的茎部裹上一层薄薄的纸巾，以免水分渗入茎部，造成叶片腐烂。在平时的养护中，需要多擦一擦，以达到洁净和保湿的效果。2. 断折的叶片。如果一片好好的叶子出现了折断、倒伏等情况，首先要注意看它的叶子是不是又细又长，而且纹路也比较暗，这都是因为它的叶子在生长过程中产生的，所以一定要把它剪掉。虎尾兰之所以会长高，有以下几个方面的原因。一是因为周围的环境太过黑暗，没有足够的阳光，当光合作用变弱时，就会失去对营养的需求，从而导致虎尾兰的植株变得细长、枯萎，甚至倒伏。还有一种可能就是浇水太多，虎尾兰属于耐旱植物，即使种植条件比较松散，但是也不能经常浇水，否则会造成虎尾兰的徒长。记住，一定要保证水分充足，不能随便浇水，如果土壤不够湿润，浇多了，那就麻烦了。再有一种，就是在肥料上施了太多的氮肥。我们都知道，施氮可以促进植物的生长，施磷可以促进植物的开花和结果，施钾可以促进植物的生长。但是如果施肥过多，虎尾兰就会疯狂的生长，但如果没有肥料，虎尾兰的叶子就会变得越来越细，越来越瘦，最终会出现枯萎和倒伏的情况。3. 发皱的叶片。在虎尾兰叶子的根部会有一条横纹，而整片叶子都会有褶皱，这说明虎尾兰已经干枯了，也可能是因为水分不够，虎尾兰才会缺水，只要给它浇水就可以了。虎尾兰的根系是横着生长的，如果虎尾兰的土壤太过坚硬，那么每一次浇水，虎尾兰的水分都会顺着花盆的边缘从裂缝中流出来。这个时候最好是把盆土更换一下，如果不想换盆的话，可以用浸盆法。具体来说，就是准备一个装满水的大盆子，将那株虎尾兰移到盆子里，让水顺着盆子里的小孔渗入，等盆子里全部都是水的时候，就算给它浇水了。如果是普通的植料，大概需要20分钟才能完全吸收，如果是坚硬的土壤，大概需要2个小时。4. 萎蔫的新叶。如果新长出来的叶子出现卷曲或者枯萎的情况，就要注意了，因为它的根部出了问题，需要停止给它浇水。新长出来的叶子往往是第一个受到影响的，这个时候无论在什么情况下，你都要马上把盆栽换掉，因为这是求救信号。很多人看到虎尾兰的叶子都会认为是水分不足，然后给它浇水，其实真正的水分不足是因为它的底部，也就是最下面的叶子会枯萎，会卷曲。如果新长出来的叶子会出现枯萎、焦尖、发黄等症状，这就是根部腐烂的征兆。首先看一下盆里的土壤，如果土壤还很湿润，
就赶紧把它移到通风处，或者开个电扇，增加通风，让它的土壤迅速蒸发。如果发现的及时，病情很轻，土壤也很好，那么它就会恢复过来。不过，如果叶片还是在不断的凋零，那么不管是不是适合现在的气候，都要将其根茎清洗一遍，放在沙子下面，等到根茎完全长好之后，再重新种上。以上就是今天的内容，喜欢虎尾兰的内容，请点赞、关注并多多转发。感谢观看，我们下期见。